选出我们的悟空，刚刚我们的队友好像有个妹子，是不是？好的，交给我来处理。有妹子我最爱了，来吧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个妹子应该是 P4 哦 ，YUUU， 我来猜啊。队友跟我讲话，开麦吗？开麦吗？嗨 ，Hello， 你们好，怎么不开麦？我来聊聊人生呢，是不是？开麦啊！你们是不是开到小队去了、啊？没听到你们声音。Hello， 你们有要开麦吗？如果没有要开麦，我要把麦关掉了。有要跟我闲聊吗？不知道要说啥、啊，没事啊，我们聊一聊嘛，对不对？害羞什么？有什么好害羞的？我这个人从来都不害羞的，我的脸皮啊，堪称比包皮还要厚呢。哎，你们真的不开麦吗？真的不开麦，我要关掉了哦。好吧，那我要关掉了，想我、哦。好的，走吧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魔龙，哎，他们在吃魔龙，我的天哪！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. 好了，我们赶快把这个蓝 buff 收一收啊！这个队友，没有跟上，没有跟上这一波魔龙战，可恶，亏我抢到了这个魔龙。好，没问题啊，小事啊，我们现在赶快把这个野怪收一收。队友真的害羞，不需要害羞，好不好？遇到我没有什么所谓的害羞这种事情啊。这么好的人是不是？不要瞎掰好吗？可是我假照，什么假照？你说你是男生啊，放妹子的图片是吗？开麦，开麦，开麦。他死了，走，我们去帮上路，好不好？交给我，来哦！漂亮的一个 poke， 漂亮哦 ，double kill， 操你的啊 ，triple kill， 谢谢，舒服。果然是大帮忙，干！我真的觉得这队友是怎么样，把我捧上天啦！好了，我们现在赶快，魔龙拿一拿，是不是？然后鞋子赶快出一出。这里有没有人？蝴蝶，这边我圣剑了啊！然后再上来把这野怪吃一吃啊！舒服，反个红 buff， 这是必须的吧？这个井在那边，我不想理他。我等我的大招，好不好？我等我的大招。哎，修派呀啦！哎，不要！哎 ，double kill， kill kill。I'm fast as fuck, boy。听我讲话，不然当作我是什么街头艺人，是不是？啊？靠，自言自语像傻屌一样，啪啪派起才开麦。来，这边上路，他们压很紧啊。三棍解决你 ，suffer！ 有没有看到我这个一棍接着一棍啊？这个想逃离我的棍法都是不可能的事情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买刀！好了，我们这一把不出王者之剑了，我们破阵长矛加全能武器啊，让我们的机动性更高一些。全能武器又会给我们加冷却嘛，是不是？好的，那我们就先赶快朝这个破阵长矛穿透装前进。来来来来来啊！刚刚有没有看到哥一个屌秀？哎，超人已经传说了，是不是？那这个不可能不杀吧？我等下上去直接请他教他做人啊，请他吃我的大肉棍啊！这里会有人。对不起，等一下我要杀那个超人，我要刷掉那个超人。
这边对方会不会去拿魔龙？其实我们这一场这个塔也没有拔多少哎、欸。我想一下哦，该怎么样赢得这场游戏啊？这个超人在这里，他会出现。是不是？割一个凶啊！这里会有人，可是对方的这个辅助已经开透视了，所以我就先稍等一下啊。上路兵线先带掉啊，不然这兵线会进来的。接着拿个蓝 buff 啊，我们再来我们的暗杀之旅。可以啦，这把会赢的、啊，好不好？哦，这边可以注意到对方的打野已经开大了。哇哦！一个又一个操！对方打野 triple kill， 那我几杀 ？Shut down， double kill 啊 ，triple kill， 来 triple kill， 来这边割一个人清场好不好？这边看一下哦，这个对方的法师应该是会出来吃兵的啦，吃吧，没道理不吃吧，出来一下吧。我靠！来，我来了。人呢？超人在那边，先杀超人还是先杀警？先杀超人好了。去哪儿？来，再来杀这个警。警呢？警往上了。那我们把这个兵线带一带之后，凯撒吗？好，我们把这个凯撒吃一吃啊。交给我一个人，那就够了。然后呢，跳上来，在这边做个蹲点哦。你有没有看到那个地板那个视野啊，已经被弄掉了。这边有办法双杀，哇吼！你懂吗？你还敢出来啊？操！啊、哦，这个超人好硬啊！Few moments later， 是不是要开麦指挥了？我开麦指挥一下好了。来吧，你们听得到吗？这个吃掉，这一定要吃掉。哦，可以。等一下龙叫下路 ，OK。然后把这个外塔拔一把。射手你跟队友，你们三个走中下这样子，然后我去拿这个魔龙。我们下塔拔掉应该会优势很大。你们三个就走一起，对，把下路拔掉，然后我先拿这个深渊魔龙。你们小心哦，你们有可能少打多。对，我们主要是要带线而已。保他，射手，对，射手拔下，我们主要是要让射手拔下，漂亮，点塔就赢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看他们打多久，这是要打多久？老司机一开麦就是不一样啊，这个战术直接打起来了，好不好？全场最佳 MVP， 谢谢各位。Check it up。